热心粉丝给欢子做的吸尘器，欢子拿来吸蜜蜂，实战效果还挺溜。一个粉丝给欢子发信息说，发现田边有窝大马蜂。欢子一听就来劲了，蜜蜂子。我昨天下午在这里过生日，我看到了他说这里蜜蜂，怎么还没走呢？一窝弃家而逃的蜜蜂。这小蜜蜂啊。平时我们就靠在山里面啊抓一些那种野生蜜蜂，然后采一些蜂蜜。像这种啊，就是那种有点野蜂嘛，它每天都喜欢蜂蜂。一说它遇到那个马蜂的袭击啊，它也会逃跑。这种情况，这一窝应该是被那个马蜂赶跑的。我们拿个收蜂笼过来，把那个蜜蜂给收了，然后放养到我们那个山里面去。这有个3、4平方的。这收蜂笼试一下，这边里面呢就是一个布袋子，但是把那个蜂啊从那个管子里面吸进去以后，直接到那个收包袋里面去了。先测试一下吸尘器的威力。拿来吸汗液，毋庸置疑的好用。吸尘器吸马蜂可能威力太小，但是拿来吸蜜蜂应该专业对口。小蜜蜂瞬间感受到了一股强大的吸力，蜜蜂从来没有想过这辈子还能坐上轨道车。他们表示风升值了。很多人搞不清蜜蜂的品种区别，欢子手里的就是中华野生蜜蜂，也俗称土蜂，是我国本土特有蜜蜂品种。不同于从外国引进来的意大利蜜蜂，中华蜜蜂个头小，喜欢采集山野百花，对野外环境也有强大的适应能力，喜欢在树洞岩壁上筑巢。它有喜欢分家的习性，遇到环境恶劣的时候就会举家飞逃，因此野外才会有充足的蜜蜂种群存在。它的这些特点是家养的意大利蜜蜂没有的。欢子到处收集野蜂种群，现在也是几千万只蜜蜂的房东了。90%都收进来了，但是还有一些就是刚刚受到惊扰的嘛，在外面飞，待会儿它还会附在这上面。我们在外面休息一下啊，等它全部趴在上面了，我们再过来收。大概有个3斤来蜂吧，一般1匹蜂就是1斤的样子，然后3匹蜂，待会儿我们就放到欢子那个大山蜂场里面去啊。这就是我们这么多年来啊，就是不停在外面收那个野生蜜蜂啊，大概前前后后吧，也抓了有200-300窝了吧，满满的收获。